二战前期，法国失陷，一个沿着河岸的海边小镇，懵懂女孩安妮与她的爷爷艰难地相依为命。虽然战争如阴影般将他们一直笼罩，但他们始终未曾丧失对生活的信念。可一个德军轿车的到来，打破了安妮和爷爷生活中仅存的宁静。因为战线需要向前推进，所以他们临时征用了这栋老房的部分房间，以供他们的领导军官居住。听着德军无法拒绝的命令要求，爷爷只能无奈接受。年轻貌美的安妮一想到今天以后所经历的肮脏事，已经在心里对尚未到来的军官感到了极度厌恶。可她刚想让敌军检查家中的客房，敌军竟误打误撞选中了安妮父母的房间。安妮心里顿时涌起了一股气愤，但作为战败的一方，她又不敢有丝毫的反抗。看着敌军大摇大摆走进房间，安妮的思绪也飘回到了父母在这场战争中遇难的痛苦时刻。这么多年来，她始终会将父母的房间打扫得规规矩矩，也总会去墓前为他们送上一束鲜花，希望他们能够收到女儿发自内心的想念。可此时父母留下的最后痕迹也要受到敌军摧残，这让他对素未谋面的敌人军官充满了愤恨。但身为战争里最普通的法国民众，他只能眼睁睁看着敌人光明正大地住进家里。似乎是受到了战争的侵袭，今年的法国变得愈发寒冷，就算蹲坐在壁炉前也抵挡不住寒冬的侵蚀。用完餐后，安妮总会坐在钢琴前弹奏巴赫的前奏曲，纤细的手指在琴键上飞舞，优美婉转的音符如同春风般在屋内流淌。就连刚刚那没有温暖的炉火，也被安妮美妙的琴声所感染，变得摇曳飞舞。然而就当爷孙俩享受着唯一的宁静时光时，一辆德军汽车也恰好缓缓驶入了小院。或许是那琴声太过柔美，刚下车的军官也不由自主地放慢了脚步，静静地聆听着动人的旋律，直到他停住在门前，依旧沉浸其中，感受着琴声带给他的美妙梦幻。等到清醒过来时，他不敢发出任何噪声，轻轻推开了房门，生怕无意中的响声打破耳边这份宁静的美妙。可维也纳顺着琴声出现在安妮面前的瞬间，那美妙的琴声还是戛然而止。安妮看着面前的陌生人，心里不由自主地产生了一丝恐惧，只能害怕地移开目光，等待军官的命令。可男人并非是他脑中臆想的无耻之徒，而是一位仪表堂堂、戎装肃然的绅士。他讲着一口娴熟的法语，因为自己的强行入住，向爷孙俩表达了深切的歉意，话语中满是诚恳与谦逊。由于战争的需要，上级的指派，他不得不暂时居住在这里，不然他也不会做出如此野蛮之事。听过军官的解释与道歉，爷孙俩没有回应，依旧沉默不语，周围的一切也瞬间变得尴尬万分。维也纳也只能以寻找卧室为借口撇开话题，坦然接受了这份无声的抗议。在安妮的带领下，他检查了所居住的房间，看着各个角落恰当的陈设，他十分满意。可就当他想要向安妮表达真心的感谢时，安妮又一次冷漠地将他果断拒绝。随着他摔门而去的巨响，屋内的氛围也变得异常安静无声。但维也纳并没有任何气愤，只是缓缓地关上了房门。他不想成为战争的刽子手，也清楚战争只会给群众带来灾难。对于安妮与爷爷的冷漠抗议，维也纳也没有丝毫在意。他总会保持自己的绅士礼貌，早出说再见，夜归道晚安，还会向他们点头致意，立正行礼。他是个真正的贵族，这并不单单在于他那身整齐的军装以及军衔，更在于他的风度和做派。每在工作之余，他就会来到爷孙俩面前，感谢他们的收留善待。而他在说话时，眼神总会停留在安妮身上，背在身后的手也会紧张地转着帽檐，眼神中写满了严肃与威严，却又让人感觉到了一丝温暖与正直。他与安妮拉近关系的唯一机会，似乎也只有与他告别时嘴角的一抹微笑来稍作表达。但不管维也纳每次的话语多么真诚直率，爷孙俩也始终没有给予过他任何回应。等到维也纳上楼回房间后，多日未听过钢琴曲的爷爷便希望安妮能弹奏一首巴赫的前奏曲。可就在爷爷花落的瞬间，安妮便直接拒绝，语气坚定，没有任何商量的余地，对爷爷说道：巴赫、贝多芬、莫扎特，他们全都是德国人，有维也纳在，那么他绝对不会碰钢琴一下。第二天，安妮像往常一样前往了小镇购买牛奶，可在她排队等待的间隙，一个不经意的回眸恰巧与维也纳的目光交汇。他微笑着向安妮点头致意，但安妮慌乱地转过头去，试图掩饰内心的紧张，可那如小鹿乱撞般的心跳却让她乱了方寸。等到安妮离开小镇时，不仅牛奶没有买到，家里唯一的自行车也被别人偷走了。她只能认栽徒步向家走去，但遥远坎坷的土路也让她双脚磨出了血泡，脚底传来的钻心疼痛也让她不得不停下脚步，调整鞋子的松紧程度。可在她刚坐下没多久，维也纳也恰好从这里路过，他真诚地向安妮发出邀请，希望能与她一同上车回家。或许是维也纳的真诚将她打动，又或许是脚底的疼痛让她放弃了坚持和原则。安妮犹豫片刻后，拿起了随身物品向前缓缓走去。维也纳见状面带微笑，匆忙来到车门前，期待着与安妮的同行之路。可令他没想到，安妮竟直接无视与他擦肩而过。并非战胜者才配得上骄傲与自豪，战败的一方也有内心的坚守和执着的尊严。安妮的行为并没有让维也纳动怒，
他只是沉默地跟在安妮的一旁，感受着她内心的不甘与对自己的那份不屑。看着安妮不妥协的模样，他只能挥手让司机离开。晚上，维也纳特意换上了一身便装，来到了爷孙俩所在的客厅，敲门示意。Pardonnez-moi, mais ma chambre est très froide. Si vous me permettez, je pourrais me chauffer quelques minutes à votre feu. 听着维也纳诚恳的请求，爷孙俩依旧没有向维也纳给予任何回应，但维也纳却从这次的不回答中看到了一丝默许。他的脚步缓慢不急不躁，来到壁炉边喃喃自语，讲起了人生独白。他说他的父母同样死于战争，自己虽然对战争深恶痛绝，却迫于家族传统只能无奈投身军旅。回想起曾经身为作曲家的身份，他心中满是惋惜与不甘。在众多乐器中，他对钢琴情有独钟，而在钢琴家里，他最推崇的便是巴赫。听着他自说自话的连绵话语，仿佛他与战争没有任何关联，只能感受到他对艺术的热爱，对人生的无限追求。可战争让他失去了选择的权利。或许在和平年代，他与安妮也有机会成为兴趣相同的朋友。话到最后，维也纳也依旧是那句 Je vous souhaite une bonne nuit. 望着他离去的背影，安妮内心第一次被他所触动。或许没有战争的阻碍，他们真的能够成为心意相知的朋友。第二天，安妮不经意看到了邻居小孩摔倒在地，而路过的维也纳第一时间将他抱到了怀中，送回家的同时也在他的耳边安抚着他的情绪。这一行为再次让他意识到了维也纳的为人，他似乎真的反感战争，真的会善待身边的每一个人。因此在小男孩独自玩耍时，安妮忍不住心里的好奇，匆忙向他跑去，询问维也纳当时到底对他说了些什么话。这句话深深感染了安妮，也恰恰因为这句话，安妮对维也纳的印象发生了改变。夜幕降临时，她开始期盼维也纳的又一次出现，甚至会向窗外望去，只为提前做好见他的心理准备。等到爷爷有些熬不住想要回房间睡觉时，她甘愿认输，主动用弹奏钢琴的想法来挽留爷爷陪她等待。然而话音刚落，安妮就听到了熟悉的引擎声。趁着维也纳还没有进入客厅的间隙，安妮紧张地调整了坐姿，心里期待着与他的又一次见面。她频频向门外望去，终于看到了维也纳向客厅走来的身影。Bonsoir. 随后，维也纳来到壁炉边，又一次开始了独白。我喜欢这里的大海，因为它会令人心旷神怡。而我之所以对大海情有独钟，是因为它的宁静。但这宁静并非只体现在它表面的波纹和浅浪上，还体现在隐藏在深处的暗流涌动，充满了神秘，让人难以捉摸。当维也纳投入感情说话时，眼睛总会情不自禁地向安妮看去，而安妮不敢回应他的目光，只能压抑着内心的紧张与激动，不去让他看出一丝蛛丝马迹。Je suis très heureux d'avoir trouvé ici un vieil homme digne et une demoiselle silencieuse. Je vous souhaite une bonne nuit. 等到维也纳又一次离开后，安妮的眼角悄然滑落了一滴泪珠，她的表情紧张而又难过，唯有大口呼吸空气，才能压抑住心中那份对未知情感的忐忑不安。从那晚以后，安妮便开始关注起了自身形象。她总会骑着自行车看一看维也纳嘴中的大海，也会不自觉地开始期待夜晚的降临，甚至会去偷偷观察他的一举一动。他清楚，虽然他身穿着纳粹军服，但军服里隐藏的是他飒爽挺拔的身姿，阴灰帽檐下露出的是英俊优雅的脸庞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女孩的目光从最开始的冷漠忽视到满腔温情，从最初的满是敌意到情意弥漫。她的内心不知在何时已经装满了维也纳。在圣诞夜这天，安妮特意穿上了妈妈留给她的礼服。由于爷爷用完餐后就去教堂做祷告了，家里只留下了安妮一人，她独自待在客厅，似乎一直在等待着某人的到来。当耳边传来脚步声时，她那颗高悬的心也放了下来，因为维也纳像往日一样来到了客厅，看着独自等待的安妮，她心里暗自诧异。她缓缓向前走去，却只敢轻抚一杯，生怕自己太过主动会打破这一刻难得的共处时光。维也纳没有像往日一样自言自语，反而是来到钢琴旁，弹奏起了第一次遇见安妮的那首前奏曲。琴声徐徐响起，犹如一股清泉静水，让安妮不由自主地合上双眸，沉浸在音符的浪漫之中，无法自拔。涓涓细流，痴痴缠缠，优美的旋律在室内流淌。安妮的表情也变得愈发难过伤感。她清楚，她与维也纳是如此相像，可造化弄人，他们只能彼此灵魂相互依靠，不敢再去有太多奢求。随着维也纳弹奏落下帷幕，他仍旧沉浸在悲伤中，久久无法回神。而维也纳则轻轻起身，凝视着安妮洁白的脖颈，心中瞬间涌起一股莫名的躁动。他越走越近，甚至伸出手想要去感受安妮的存在，但最终他只是将手轻落在靠背上，极力克制着内心的冲动。那浓烈的爱，他只敢表露一丝一毫。没等安妮开口，便留下了一句圣诞快乐，然后决然转身离去。听着他渐行渐远的脚步声，安妮的心也如惊涛骇浪般不停翻滚，时而痛苦难过，
时而遗憾不甘。确定维也纳已经离开后，安妮不由自主地来到他的房间，将脸埋进他平日穿戴的围巾中，感受着他残留的气息，又鬼使神差地拿起了他的家信，想要对他有更多的了解。最后又躺在了他平日入睡的位置，感受着他的气息，想象着他的梦境。他闭上双眼，耳边仿佛传来了他的呼吸声，那是一种让人心安的声音，让他感到无比的温暖。渐渐的，安妮进入了梦乡，在梦里，他和维也纳一起漫步在海边，一起赏花，一起许愿，彼此的眼神中充满了爱意。他们的爱情犹如那片大海，深沉而广阔，平静中又蕴含着激昂。然而美梦还没铭记，他就被屋外汽车的轰鸣声吵醒。他匆匆忙忙地把信放回了原处，可临走时却意外将信件吹落到了地板。维也纳回到房间后，第一眼就看到了地板上的信，紧接着便闻出了房间内淡淡的香味，而这种香味似乎只有安妮独有。第二天，趁着安妮去码头买鱼的机会，他主动无畏地截住了安妮的出路。安妮看到他，心中不由一紧，但他还是故作镇定地继续向前走去。他原本以为维也纳会将他拦下，可直到他们只剩下了一步的距离时，他只是侧过身让开了路。但这恰恰让安妮变得更加紧张，她慌乱的没能拿稳手中的鱼筐，让它们散落了一地。维也纳赶忙伸出手帮他捡鱼，可地上那么多鱼，他们却似乎隔着一层屏障，两只手始终碰不到一起。时间仿佛在这一刻静止，他们的眼神交汇，彼此心中都充满了无奈和遗憾。他们都能感受到对方的存在，却无法跨越那道看似微不足道的距离。直到安妮彻底离开，维也纳也没有向她说出一句话，他只是面带微笑为安妮送上了最真挚的祝福。因为在这个战争肆虐的年代，他们注定不会拥有一份幸福的爱情，因此他们都选择将这次相遇永远深埋于心。可就在今晚，安妮却不经意看到了窗外有人跑动，她赶忙跑到窗边，竟发现反抗派的邻居将炸弹安装到了汽车底部。一瞬间，安妮变得不知所措，她匆忙跑到2楼，想要将看到的危险提前告知维也纳。可当她来到维也纳门前时，她却陷入了僵持。一边是为国杀敌保卫民族大义的伟大使命，一边是少女情怀纯真初恋的情感矛盾。她不知该如何选择，生怕自己做出悔恨终生的决定。心里的紧张忐忑让她呼吸变得愈发急促，可直到最后，她也不知道哪个选择才是正确的。在紧张与纠结中，安妮坐在窗边喃喃自语睡了一晚，直到在模糊中看到了2名德军军官坐上了汽车，她才彻底清醒。然而昨晚的挣扎与不安又一次萦绕在脑海，她的瞳孔骤然缩小似针尖，屡屡转头回望，祈求维也纳不要被死神掳走。可直到楼梯上传来维也纳的脚步声，安妮清楚自己必须做出选择了。她不再犹豫，奋不顾身冲向了钢琴，弹起了巴赫的前奏曲。那急促的音符仿佛拥有着无尽魔力，真的在最后一刻留住了维也纳的脚步，把他从死神的手里强行拽了出来。顺着安妮的琴声，维也纳疑惑地向客厅走去，他脸上写满了不解，十分疑惑为何在这个清晨安妮会弹奏钢琴。可直到门外发出震耳欲聋的爆炸声，他表情释然而后惴惴。维也纳表情惊恐，但即刻恍然，因为女孩的帮助他死里逃生，但2名同袍和勤务兵被活活炸死在眼前。没过多久，策划此次行动的邻居夫妇被人抓走，他们的命运不问可知，而安妮只能在少女怀春的年纪收养他们留下的孩子。看着他从小就要与自己经历同样的遭遇，安妮心有不忍。或许维也纳会给予他些许帮助，让邻居夫妇免受死亡。可当他匆匆赶去德军占据地时，迎接他的只有冰凉的铁杆和持枪驱赶的士兵。在嘈杂的人群中，维也纳只一眼就看到了安妮。他看得出安妮的眼神里写满了恳求与期盼，看得出她内心的想法与心里的痛苦挣扎。可他无计可施，他只是数以万人中的一个普通军官，他无法帮助安妮完成心里的期盼，只能心有余而力不足的深感抱歉。这就是战争，也是他们注定没法走到一起的原因。夜晚来临时，难过的安妮与爷爷一起坐在客厅，似乎在等待着维也纳。可维也纳并没有像往常一样前往客厅，而是手中提着行李准备直接离开。他本想不告而别，爷爷却破天荒地主动开口喊住了他。维也纳看着安妮质问的眼神，像一个犯了错的孩子讲起了离开的缘由。他当晚就要走了，被派往了俄国前线，那里是无数人争取荣耀徽章的地方。可对他来说，那里是冰与火的地狱，铁与血的世界。在最后的独白中，维也纳声音颤抖，却又夹杂着坚定，对爷孙俩留下了最后一句话：Je vous souhaite une bonne nuit. Adieu. 这一刻，他们仿佛回到了最初相识的那一次。安妮依旧没有回答，可眼中滚落的泪水已经说明了一切。看着维也纳转身离开的决绝，安妮再也无法抑制内心的痛苦。她流着泪追出门，看着维也纳即将离开的身影，她主动迎合了他的目光。而在这四目相对的瞬间，她的一腔深情只能尽以目光倾诉，她的万语千言最后只能哽咽地化作一句 Adieu。这是安妮对维也纳说过的第一句话，可也是最后一句。他是君子，言行中彰显出彬彬有礼的风度。他是家人，
眼眸里蕴含着温柔与柔情的韵味。他们相对无言，寂静无声，但相互间的爱意却如悠悠白云，深情款款中咫尺相望。可在战争面前，爱情是如此的无力，就连一个最简单的拥抱都是双方的奢求。在彼此灵魂痛苦的交织中，维也纳艰难地转身钻入汽车，驶向面前那片未知的黑暗。他背对着他，默默地在心中与他告别，耳边萦绕着他的声音，直到那最后的呢喃也消失在此刻冰凉的寒夜中。青春正好，淑女君子情投意合理所应当，更何况彼此情同手足，心心相印。奈何命运无常，时有情人只能相恋却难以相守。国家和民族的责任，人性及尊严的维护，担当和奉献的取舍，这些难以企及的理想信念，仿若一条宽广的鸿沟，将他们无情地隔开，斩断了那份纯洁真挚的爱情。即便朝夕相伴，心灵相通，却仍然难以跨越这宽广的障碍。可即便他日后长眠于俄罗斯那片冰冷的荒原之下，可即便他某天消失在某个秘密行刑室的幽暗角落，他们的故事在生命终结的最后一瞬，也一定会被那台钢琴上所奏响的巴赫前奏曲所环绕。那些无法抑制的极度克制，那些口是心非的乱世深情，最终都将悄然融入大海。因为沉默的海洋会将澎湃的爱情深埋在每一个角落，最终沉入海底。这便是沉静如海。是因为